还是觉得蛮不真实的吧，但现在也慢慢习惯，就是可能别人会对你有所期待，还是很不可思议吧。毕竟在应该是很所有人都不看好的状态下，然后我们先输了一场之后，然后最后连赢5场，然后获得冠军，然后在之前是没有人有过这样的成绩。 之前可能比较少会有人认得我们，然后现在就更多人看到我们就是在羽球这块的努力吧。然后因为我们有所成绩，然后也让更多人在台湾更多人喜欢打球，然后现在可能外面的场地也租不太到，所以我觉得这对我们的羽球运动推动是有更好的帮助。就是毕竟是我们是球类项目第一个拿到奥运金牌，所以大家可能就特别关注我们。 高强度的比赛，毕竟我们那时候奥运前准备了5年，所以在拿到比完奥运过后又拿到这么好的成绩，那当然我们可能身体恢复上没有恢复的这么好，那也是算是在调整的过程，算是在调整的周期吧。所以后面的比赛或许我们也是尽力发挥，但可能表现没有像之前那么的突出那么亮眼，但我们也是尽力去把每一站比赛都做到最好。 我觉得担心还好，但是我觉得也就是同时他在警惕我们说，今天我们上了场就是从零开始，每个人都是0比0开始打起来，那我们就是全力以赴。就像前面讲，原本我们准备了很久，然后我们得到这样那么好的成绩，我们也需要一点点时间去让我们有一个过渡期。然后我觉得人就像人生一样，本来就有高有低，我们不可能一直走在高峰，然后一直往下打到下一届奥运，我们都一直拿冠军，那我觉得这太不切实际，那我们也需要一点。 高低起伏，然后才会让我们更能坚持下去。就妹妹的话，就蛮庆幸我们可以一起出国吧。我觉得这在任何一个国家都蛮不常见的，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。 开心的一件事，很幸福啊！我觉得出国比赛有妹妹有一个家人在身边，真的很好，就有一种安定感。她有什么帮，其实都是她帮我比较多、啊，她温懒，然后她都帮我比较多。其实我是被照顾的那一个，不是我照顾她，是她照顾我。对，然后感情的话，可能当然是希望说在30岁以前可以结婚，然后当然也希望看另外一半的状况跟她是否愿意。对，我觉得就是两个人在讨论，然后当然求婚还是要做，但是就是。 希望要有一个一定的计划，然后去完成这件事情。我随时都准备好了，看我女朋友愿不愿意啊。她愿，因为她还是她快大学快毕业了，也是要先等她大学毕业，然后再去跟她规划下一步。对啊，如果她愿意的话，那我随时都准备好了。 因为奥运被很多人认识，然后也比较多机会可以去认识很多人。那刚好在台湾的时候认识一位叫486大哥，他很支持我。那也刚好是我国小的学长，然后他就知道我很喜欢唱歌，那因缘机会下他就问我有没有兴趣，就是可以因为做一首自己的单曲。然后我想，那我们就想说机会来，当然就希望说，因为毕竟是一直以来都是自己的梦想吧，也是梦想之一。 对，但就有机会可以实现，那就尝试看看，对吧？那相信很多人可能没有办法听到我的新歌，所以我今天在这边就小小的唱一小段，跟大家分享一下。我说我无所谓，你就起飞。
奔向蓝色的天，头也不回。我说我有所谓，离太远你听不见的你回头，我已剪断了线。